大家好，我是大刘。今天分享一个黄焖鸡的家常做法，肉质滑嫩，汤汁鲜美，油而不腻，非常的好吃下饭。首先将鸡腿肉剁好洗净，冷水下锅，焯水去掉血沫，这样做出来的菜品会更好看。做黄焖鸡必备的3样配菜：土豆切块，青红椒切滚刀，以及泡发好的香菇。黄焖鸡的酱香味很重要，我们先调一个酱汁，生抽、蚝油、黄豆酱以1:1的比例搅匀备用。热锅放油，下入冰糖，小火将冰糖炒化，勺子不停搅拌，炒至其黄色大泡，在变成小泡后呈枣红色，倒入鸡块，翻炒均匀，给鸡肉上色，然后倒入调好的酱汁和姜蒜，大火翻炒，炒出酱香味后倒入热水。黄焖鸡的焖也很重要，我们将鸡肉转至砂锅，加少量的食盐调味，煮开后倒入香菇，盖盖中火焖10分钟，让鸡肉彻底融合香菇和酱香味。这时候的鸡肉颜色已经很红亮了，然后倒入土豆块，盖盖再焖10分钟，最后下入青红椒，将青红椒焖熟后即可上桌食用。按照这个方法做出来的黄焖鸡绝对好吃，不比外面的差，喜欢的可以试一试。